你喜欢男人给你发早安，你要如何借此机会升温关系？行，才会说早这安。套路你也能看你有没有王法？你居然听懂了。说真的，你看我给你看看你啊，这个姐们儿就是跟喜欢男生一直暗戳戳的暧昧，但是一直关系推进不了。你看看我发的，老师你好，我和男嘉宾是在网上认识的，加好友之后才发现我俩在同一个写字楼上班。这么巧我就觉得和他很有缘分。然后我俩目前接触了1个多月，我对他很有好感，但他的心意我摸不清楚。他偶尔会给我发早安，中午也约过2次饭，但是我俩的关系就是一直没进展，有时候聊天也是几句话就结束了。请问怎么推进这个关系啊？麻烦老师啊。互相试探的阶段啊。我告诉你，都不是互相试探了，是互相都是小菜鸡。你想哈，能够发早安，还能约饭，铁了个定的有好感的，知道吧？就是2个人应该都是没有去识别到对方那个口子，我可以去钻，是，然后都没有去推关系。但姐妹现在想去把关系推一推，其实像这种浅浅的暧昧程度哈，放眼望去全是口子可以钻。你看这男人给他发了啊，早起床了吗？还没在周末给你发过早安呢。哟，他还害羞上了。哎，他是那种，就是我想找你，但是我要找个借口，我还没有在周末给你发个早安，所以我周末来给你发个早安，其实就是我想你了。对啊，来跟你聊天。对，但咱看破不说破，来看。我都躺床上看半小时电视剧了，哈哈。就先营造一个生活的一个画面，轻松一点点。但是其实按照姐妹往常，她到这儿就等着那个男生去回复了。你觉得该等吗？对啊，那发生你想哈，你要去推关系，你就要做主动带领关系的那一方，那咱把剧发给他，你就要一起追撩一下。所以再来一句，看到哈。不过当我看到你的早安，我才感觉一天真正开始了。这个话咱得给人家递过去，给他留个话口子。对啊，上面那一层是正常的生活话，对，下面这一层是什么？撩你的。甜头。哎，你看这男人怎么回答？看来你也喜欢赖床啊？怎么回呢？我不喜欢赖床的男人。人家说的是什么？你也喜欢赖床啊？对呀，说明他也送上来的共同话题，咱俩一起赖，咱俩都喜欢。来看到哈。对呀，没想到我俩的第一个共同习惯竟然是都爱在周末赖床，把话题介入到2人之间，对吧？你看这个男人怎么回答？哈哈哈，这习惯也确实是一种别样的幸福。怎么回呢？他已经填上了，我觉得差差不多得了。然后呢？怎么回呢？如果是你的话，好，我接着追剧了。所以说，对方给你发一个总结性的话语，你也给他来个总结性的话语。好，咱今天早上这波聊天结束，是吗？撩是为了啥呢？主要是男人不能影响我追剧。不是，人家没给你留话口子。对呀，你要去明白这个男生其实还是挺可爱的。他是一种，我想跟你聊天，跟你聊天我很开心，对吧？所以我是有一种，就是我又不知道怎么跟你这个女孩聊天，但我又想让你开心那种感觉。你要懂他这种小九九，就说明是个蛮内向的男孩子，你知道吗？好，陪他玩会儿。哎，陪他玩会儿。来看到哈，没办法，我不想做早起的，从而被鸟刺。但是如果我早起可以收到男友的爱心早餐，那就是另一回事了。去浅浅的这个话大家都懂了吧？懂什么啦？懂，就是想要一个早餐啊，让他点。早餐是这回事吗？那不是吧？那说这句话正经事儿是什么？告诉这个男生我是单身。对，单身肯定要早餐。我以为是想吃早饭，馋了。一起吃不好吗？你看这男人怎么回答啊？你既然知道没男朋友，你这么漂亮不应该啊！你早起的心愿还这么容易满足，还不赶紧找一个？他在暗示可以找我是吗？对呀，但是他话也没有说明白。我们要干嘛？我说你好烦，你说话含糊其辞的，你直接说你不好吗？你太难不行吗？来看到哈，这么积极是想给我介绍吗？如果是的话，我保证你一定认真考虑。沉住气，反向调侃他，陪他演一下嘛。你看男人怎么回答？不，我不是这个意思。你看急了，他慌了，所以他需要的是什么？需要你去找另外一个人吗？他需要的是你看我，知道吧？你看后面这个话，我现在连自己的单身问题都还没解决呢，你看要不要先帮我介绍个女朋友？你看嘛，更气人了。我看到这句话我砸手机的。砸什么手机啊？他的意思是我也单身可聊，咱俩都单身可聊，咱还在这聊天，所以我单身嘛。所以他的意思是你考虑一下我，知道吧？成年人互相试探。现在人都这么说话。来，你看我姐妹怎么回答？要我给你介绍，你这是邀请我介入你的情感生活呀？这不好吧？就撩他就行了。你看这男人怎么回答？那你要不要考虑介入一下呢？这俩火花都打这样了，怎么办？怎么捅破一下？你们俩要不去打铁？我不想说。来，你看我姐妹怎么回答？我要介入的话，只能以女主角的身份，而不是以中间人的身份。不知道你们这边意下如何呢？哇，这离确定不远了吧？他话都说到这个份上，那咱们就直接直球开撩啊！对，我的介入也不是什么介绍人哦，也不是什么任何的身份朋友啊，对，只有女主角必须是正宫。哎，你看这男人怎么回答？那我这边肯定是，你看这表情包非常愿意，你看得了，那都愿意了，你就说这两个人暧昧这么久，现在也愿意了，这还差啥了？还差啥了呢？差一个仪式表白，按照吃饭。哎，这个时候可以饿了。哎，来看了哈。话说你饿吗？哈哈，聊了这么多，行，共进早餐了。来看了哈，我想带你去一家早餐店，我很喜欢他们家。哎呦，这早饭都一起吃了，怎么回？走啊，走啊！男人接你去是不是更好？
拍到他远吗？你看这男生不远，我1小时后来建议你收拾一下。你看所以踩到了，就是互相暗戳戳的暧昧了1个多月、2个多月这种情况其实真的是所见之处全是口子可以钻。但是就这种就是什么呢？姐妹跟这个男生2个人都会钻口子。那如果说你发现你跟这个男生我俩好像都识别不到对方给的口子，但是我们俩好像又在正常聊天，那一定是你俩都是小菜鸡。说实话我也没找到，就赶紧来找我找。好嘞。